但是我很想听整首，哎，可以吗？非常非常愿意，谢谢老师。因为我们都曾经傻过。好，那我从头开始唱。这么久，心还是会疼。无意中从别人那儿听说，你谈起过我，我开心的想听你们说什么，可是却听到我最不愿听到的结果。你说你对我不是爱情，而是不可或缺的朋友。我真的很难过，突然感觉天空变成黑白色。朋友都说我们不适合，可是现在我还在相信，相信有一天你会看到我。别再傻了，快点清醒吧，明知道他的心不在你身上，为什么还要让自己如此的难过？别再傻了，亲爱的自己，你不必太在意，有些事情就让它随风而去。你的心有多疼，爱有多深，他都没有回应，所以快点找回曾经的自己。是你吗？他唱的是不是你？我看你在唱的时候，他在那边，我看到老师，哎，你看一看，一定是他，一定是他，是不是他？你说是不是？是不是？你已经给他唱进去了，知道吗？是吗？我看到我们迟到，他都不会这样。刚才他在哭，哎，他在流泪啊。谢谢。今天是虽然说你是在创作里边，你的歌很深情，但是你不是表现的最好的一位超级女生。可是，这么多的超级女生，长发飘飘，短发淘气，人来人往。就这一刻，我看到她这么的深情，拿着手机一直在翻着。我在想，哇，导演是不是在看你们的回忆呀？没有，他好像应该是在翻照片。